像我这个情况，大概需要多久才能快速好起来？想清楚了。嗯，如果想短时间内彻底解决问题，暴露疗法是最佳选择，但它对患者的心理冲击都非常大，你要面对的风险也会相应的变高。具体怎么操作、啊？暴露疗法需要你直接进入最恐惧的情境，即便你感到恐惧想逃。 我还是会继续反复的刺激你，只要你能挺过去，最后意识到最害怕的事情并没有发生，你的恐惧焦虑就会相应的减退。当然，相应的风险也很高，需要足够的承受力。最稳妥的方法，还是进行系统性的阶段脱敏，但这个方法比较考验时间和精力，有可能很多年，也有可能几个月。 那就用系统阶段性的脱敏法吧，他的安全更重要。我已经浪费很多时间了，我想试试暴露疗法。阿爹，让我试试。我陪你。 马上要上场了，我这几个动作我还做不好。没事，别急，咱们还有时间呢。再来一次吧。好。程程，妈妈好像在这个剧院附近了，但是，我我我好像找不到路啊，这附近也没有路标。 我也不会讲英文，要不你出来接我一下吧。 相信他，没有治疗是不痛苦的，他必须依靠自己挺过去。再等等。 别怕，别怕，好点了吗？我想继续。医生，还有其他的治疗办法吗？其实呢，脱敏疗法是行为疗法，成逢的问题从根源上来说是在潜意识里。 要想解决潜意识的问题，最好是通过催眠。之前你封闭内心，催眠根本无法奏效。但现在，你可以重新再考虑一下。我想继续试试。嗯，是可以，但今天就算了。你现在的状态不合适。什么时候你能与他们和解，你的症状才会完全消失。否则。 就算你治好了幽闭恐惧症，你也会有其他症状出现的。没事，我一直都在，我陪着你。